首先，我们调一个淡墨。我们今天画一张小青绿山水。淡墨把这个支撑木炭条大概勾了一下山色的位置。我们再用淡墨把大概的山石树位置标注一下，这是松树。一二三，三层，就是一二三往下四层啊，这里是石头，这墨色很淡，这个是等一下画的时候就用墨的时候几乎就覆盖掉了，但是有一些亮的部分是不能用这个墨勾的，像这个泉水，这里是泉水，我们泉水就空在这里，把这个石头大概的结构，主要的石头的结构，这样勾一下。这个笔呢要淡，色呢要干，色要淡，笔要干。这个是前面的小石头。这是一个泉水瀑布。这是树，这里也有树，这是夹叶。这里还有一点点山，勾一下。好，这个是前面的这个风，然后这个后面呢是。后面是主峰，大概的位置。还有一个泉水，这三峰不要画成一样的。这个是前面突出的部分。好，这是后面的远山，大概标注一下就可以了。然后这个是树前面的前景，这是中景，这里有瀑布，这瀑布要大一点。这是后面的主峰，这里一个长长的瀑布，跟它相呼应。好，这个就是大概的这个画面的构图。啊，我们开始先画前面的树。这个树呢，几乎是占这个宽度的一半，这边留1/3，这边留2/3，这中间是三分，分成三份，然后这里1份，这里2份，大概是这个位置。用一支小笔，
加一个中等偏浓的墨，把它刮一刮，笔尖挑浓墨，首先画这个树干。那个结吧，把老树大部分都要画一些结吧，这个根。比较干一点，上面的字，那点字，这里花松叶把它遮盖掉，把松树的皮画圈。好，点一下这个树的主干就画完了，然后画叶，松叶。像浓墨，再调浓墨，先在这个枝上，呀，有水。勾一些浓的小枝。把这个松叶的这个走向把它画出来。一层、两层、三层。
一层、两层、三层，这比这边要多一点，两边不要对称。松叶还是这个扇形，扇形松叶，这叫扇形。这张画是周武昌先生的，他是根据李白的诗《四明山》的诗画的一幅青绿山水，小青绿山水。这个靠近这个枝这个地方稍稍留一点空。花幅比较小，不要这个墨色呢，不需要有很大的变化。第二层，第二层比第一层长。第一层长。把这个连成片，就中间暂时给它空一点，等一下用稍稍淡一点的墨色，再把这个画上松叶，看到有些变化，变化很小，也可以少画两个，也可以。一层、两层，第三层，第三层和这个第二层几乎靠在一起。这里短一点，这个长，这就短。不要跟他，也不要跟他吃。好，下面还有一组，长一点，比他还长，比他短，比他长，就是这里一组，这里还有一组。
就把这个树干给留出来。就上下松叶，把它衬出来了。这树干，上下松叶，把它衬一衬。这组比这组差，这组说实话合适一点。不要画的快到边，不要画的边。好，那调容墨，点一下胎点，把这个树干衬出来，挤在这个边上，衬出来。2、3、4、5，这里点，点，点，就挤这个树干。这是浓墨啊，不能用淡墨、中等墨都不可以。这个稍稍用浓墨擦一下，这是树根，把树根撑出来。好，这个是基本上就画完了。笔尖蘸一点点水，调一调。笔尖蘸一点水，调一调，这个墨水就淡一些。把这里稍稍补一点点。好，有一点点淡的就可以了。这个书就基本上画完了。看看这个书，也只有一棵树。这个树画完了，然后我们画这个前面一块石头。调一个中等墨色。笔尖调浓墨。调一调。够，那笔要稍稍干一点，撑，
这是一块稍稍岩石重一点的，跟这里后面一块重的，就是这两块石头相呼应，同样的方法，笔挑中等墨色，笔尖挑浓墨，请勾称。笔要稍稍干一点的，有这些飞白，画的有这些飞白，干笔，中等墨色的干笔，前面一点点，尖一点点，勾的时候是浓墨，后面几乎是中等墨，这样子撑一下。石头不要画成一样的，不一样。撑在下面，笔尖沾一点点水，沾点水，这样调一调，墨色就淡一些，然后这墨色就比较淡。笔尖有水，然后再这样擦一擦，让它变得浑厚一些，擦在撑的地方。这中间这个白，不要把它全部擦掉了，给它留出来，这样这个石头的三个面的感觉才有，立体感才有。已经沾一点点水。也是淡墨擦一擦，笔尖沾一点水。稍稍点一下，哎呀，太湿了，笔干一点，再擦一擦。沾一点水，调这个很淡墨，把它擦一擦。
些地方的话还给它留出来，这有一个明亮的暗的这个区别。就是情景部分，基本上就画完了。看一下完整的。好，我们继续画后面的瀑布这一部分。山石，先画这个主山石。笔条中的墨色，画一块，已经调一点点浓墨，笔要干一点。这笔是侧锋，这浓墨已经没有了，这中等墨色，继续勾。笔如果比较干，行笔就慢一点。这是撑，撑要留很多这样的空，不要涂成一块，撑了之后，这个就石头就到前面来了，就是从后面把它撑出来。这是画横线撑，一块一块的小石头。
就是一块，就是一块。乘以2笔，这是横的，这是竖的，这又是横的，这是斜的，这用的线都是不一样的，让这个石头呢互相之间区分开。然后这是往上撑，有点像这个结束撑。一条一条的线，线撑一条一条的，不能画成一大块。这里给它留一些量，然后下面再撑。就要把这个石头画出来，撑。撑半边，这个到竖了，这个地方模式就要淡一点，这样成一个对比。淡就加水，这个瀑布等一下再画，把这个。石头先把它画完，这个好，画这个亮面，亮面用这个淡淡的墨色，把它撑一撑。这个笔已经干了，把它擦一擦，撑的地方擦一擦。淡笔、淡墨、干笔。